最近湖州粉干店很火的，老厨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巴浪鱼煮粉干，在家怎样煮出街边的味道。这款品质非常好，都是新鲜的鱼日晒的，用全手工剥出来的，去头去骨去掉内脏，3斤的鱼才能剥出1斤的肉。选了这个生粉粉干，用开水给它浸泡8分钟就可以了。巴浪鱼煮粉干的配料都在这里了，先把五花肉跟巴浪鱼给它煸香。 这样子吃起来才会劲道 Q 弹。熟鱼干啊，平常可以拿来煮锅边、煮粉干、煮面、香菇、蒜白。大火迅速的给它翻炒几下，从锅边喷入鱼露，喷入福建老酒，瞬间街边的味道就出来了。冲入开水，加入你爱吃的海鲜，倒入刚刚泡好的粉干。 中华巨人粉干亚圆亚物而已啊，调味来一点胡椒粉，来上1勺味精。 最后加入芹菜蒜就可以出锅了啦。老湖州街边的味道啊，喜欢的人在家赶紧安排起来啊，这样子煮出来的粉干条条分明，一次我可以吃下3大碗。